来，我们开始啊，有声了吧？对待欲望态度两个字啊，节欲。欲不可纵，纵欲，纵欲的下场就是死得很快，死得很嗨，是吧？你要追求那嗨的感觉，你就去那么做。自个儿那力量不够，弄点冰毒、鸦片的什么的，是吧？另外呢，欲不可压抑，所以不要纵欲，也不要抑欲，有个什么节欲啊、食饮有节，食饮有节啊。所以我说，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就是这个都知道那大马哈鱼洄游是吧？哗哗哗的逆水而上，然后这个还跳过一些什么台阶，蹦蹦蹦，他干什么呢？干嘛呢？为了繁衍后代是吧？人获得很大快感，射精也好，什么女性性高潮也好，都是干嘛？都是天定的这么一个，为了繁衍后代，你可以牺牲你自己是吧？这老天设定程序，不然这事儿没人干，是吧？都按儒家那个非为色也，是为后也，都那么把这事儿当成一种责任和义务去干，没有人早完蛋了。老天设计好程序，所以我说，在洄游过程中，那些鱼都是有快感的，它是在享受的快感去做那些你认为它很难做的事情，是吧？这时候，一群鱼里面有一条鱼突然说：“哎，我干嘛呢？啊，我这样结果不就是？”大马哈鱼尝完了以后，就把自己就作为一个尸体，就停在留在那儿腐烂以后，作为它将来这个鱼卵的那种培养基了，是吧？那突然有一条大马哈鱼说：“哎，我干嘛呢？啊，我这不是就把自己玩完了吗？啊，然后他想想有没有一个又把孩子也生了，快感也享受了，我还能活着的方法呢？”这大马哈鱼里面诞生了一个新的学派，叫道家大马哈鱼。所以在人类中有一个学派告诉大家，你尽可以享受天赋的这种满足自己食欲和性欲给你带来的快感，同时你还能什么可持续长期的享受这个快感。这个学派就是道家的学派，啊，他不会像儒家那个假装一本正经的装十三那个样，告诉你这不对那不对，是吧？壁立千仞，无欲则刚，是吧？无欲是个什么状态啊？无欲就是个僵硬死翘翘那个状态嘛，是吧？我治过抑郁症的病人，那就是无欲了，吃不吃，喝不喝，是吧？搞对象去，做爱去，不没意思，是吧？那怎么了？那就是刚了嘛，是吧？刚了，硬了。抑郁症到晚期出现一种状态叫木僵状态。木僵状态有个典型的体征，就是叫空气枕。知道什么叫空气枕吗？就是说你给他垫个枕头啊，让他躺着，然后你把枕头抽走，那哥们还那样，就是头下没有任何东西，但是就是躺着呢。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它僵了，是吧？再僵硬到特别严重状态下，就需要用那个电击啊，就是在那个精神病院、安定医院，最后都拿电击往回震啊。但是电击打完以后，整个人就气泄的就完全垮掉啊。电击上那好多好多那个精神病人不怕你打他骂他，就怕拿那个东西去拿电去震他。所以说我们要是修行到那个状态有意思吗？啊，没有任何意思。所以这就是我们说道家对这个欲望这种态度啊。啊，回到最后呢，就是说道家对生命态度就是第一个要贵，贵生。所以道家有一句话大家记一下啊。如果用生命去博取名利、地位、金钱的话，如用随侯之猪射千仞之雀，
啊，什么叫随侯之珠啊？古代珍珠是很贵的，献给随侯那个珍珠又大又圆，是吧？你拿那么宝贵一个珍珠去打鸟，而且那个鸟飞得那么高，你打着打不着，打着是小概率，是吧？打不着可能性最大。基本上属于打不着情况下，你再去打这个不值的，啊，这就是我们说的一个价值观的问题，值与不值，啊。千仞之雀就是单棱一个刀刃的刃啊，飞得很高的。端正了对生命的态度以后，端正了对生命的态度以后，这就是说端正价值观以后，咱们再讲方法论。啊，价值观都不认同，你讲什么方法论，是吧？那么下一次我们就讲一下这个厚字。前面我们要讲生，首先认为它重要，那么它重要我们怎么去做呢？那么这个厚字意思就是什么呀？让你把你的肉身啊，就是这坨肉弄得厚实点，里面的精血厚实点，最后还有一个什么呀？无形的罩在你身上的这团气厚一点。地球上为什么有生物啊？是不是有个大气层是吧？没有这大气层，那陨石往你脸上砸的全是坑，是吧？这就是一个我们讲的从物质到什么？物质这儿是讲的是有形的物质，到物质到能量的积累。你这一辈子的目的就是什么呀？就是把它弄得厚实一些，是吧？厚实一些。所以那些追求瘦骨嶙峋的炉柴棒的人，你在干嘛呢？在干嘛呢？在薄生嘛，是吧？整天在那儿这个一蒸桑拿流汗是吧？出汗，然后抽脂减肥，干嘛呢？流失自己的精血，是吧？堕胎的是吧？刮宫的。精血遗金的手淫的是吧？找小姐的，我说那你们这帮人算不清账，那小姐应该给你钱啊，是吧？那么累还流出那么宝贵的东西，你还倒贴给人家钱啊，是吧？贱贱是吧？啊，你不是，你要真以此为业，你就当牛郎嘛，是吧？关键是这个，听说过有个学叫什么学吗？是吧？历史上所有成大事的人基本上就两个条件，你别说什么得民心者得天下，是吧？我刚才说了，得十三者得天下。这是四川的一个人叫李宗吾啊，他研究历史，然后看遍二十四史，突然拍案而起，我明白了，历史上得天下人基本上必须具备两个素质，一个是什么？脸皮要厚，就是不要脸，另外下手心眼要黑，只要你具备这两点，你就能得天下。我们不想得天下，但是我们必须要厚，哪厚啊？脸皮必须要厚。所以给厚朴同学讲课，咱们后生的第一件事就是要建立起强大的心理的自我保护疗伤修复系统，这叫厚。脸皮薄的让人赵家的狗看一眼
马上回去都睡不着觉了，那你还活什么劲呢？是吧？别人的一介冷嘲热讽，别人一句冷言冷语，别人的一个什么小动作，然后你就痛苦的不行，直接伤你的心上。我天，您那儿太薄了，是吧？今儿还看了一个学生家属，我说回去可赶紧带块玉啊，那心眼小的那个，然后还这个直通这个，咱们一般啊，胸廓只到这儿，是吧？你摸一下胸骨是吧？健康的人吧，胸廓里面还有个什么小软骨，我们管这个软骨叫什么？你们西医叫剑突，我们叫臂骨，啊，臂是什么意思？保护遮蔽是吧？隐蔽是吧？就是说健康的人是有这个是什么呀？这个其实就是我们说的护心镜，啊。就保护自己，就是说你这人脸皮厚薄跟你的肉身是有关系的，如果你没有这个臂骨，那么你这个人脸皮就不会太厚啊，就别人的说这些事情很容易就伤害到你。这个臂骨有点像乳牙，也就是说在你十几岁的时候，它应该是就长出来，而且逐渐的长厚长长的。但是有些人在儿童时期就受过心理伤害，它就不长。所以有的人有臂骨，有人就没有。还有的人被我扎完以后，原来没有，又长出来了。当时我不知道人家臂骨还能被再长出来啊，我又当它是淤血块，又给它扎没了。又给人化了，又吃三七粉，又给人化了，化来以后隔段时间人家又来了，徐老师，我那不是淤血，我那是长出来的辟谷。然后这人性情改变了很多啊。所以回家我们为什么给大家做体检呢？就是告诉你，你首先要有自知之明，是吧？有个挺大电影明星演过侠女，老在这个微博上这个主持正义，到这儿一检查，我说你是个小女人，你别冲大个儿，是吧？你别把这个现实中的你跟这个电影角色混了，否则我说你将来会活得很痛苦，是吧？结果她跟她前夫离婚了，还带着前夫还有前婆婆来看病。我说你都离婚了，她就追求这个，就是让人一说江湖上一说这歌，这人哦。我说你别这样，你会活得很痛苦的。哎，最后我那天看有一个他参加某个娱乐杂志上采访，人说你是怎么这个那个主持正义，他说我的大夫跟我说了，我其实是个小女人，我也只适合过一个正常的这种世俗生活。哎，后来人家改变很多。我为什么那么说呢？心眼很小，没有臂骨。我见过那种不要脸的女人，那种人可以扯着脖子出去去闯事儿去，是吧？你像我们那会儿，我的师傅裴永清上凤凰卫视跟方舟子、张公耀辩论完了，气得老头回来吃不下饭。我说您也就是个温文尔雅一个儒生，是吧？上课对着我们这帮渴望的崇拜的人的眼神讲课，你还行，跟一帮流氓吵架那不是你干的事儿。后来那个平一堂那个老板娘叫刘敏嘛，女的，老板娘，平一堂说，这种人得让我这种泼妇上去跟他吵。所以大家摸一摸啊，如果没有，看人心眼大小怎么看？我告诉你，心眼大小是天生的，谁也别装，谁也别想变，学了那个解剖了吧。我告诉大家啊，看人天生心眼大小，就看这个胸廓的角度。这个角度有多少的？这个人，这也是一个普通人，60度吧？普通人60度，低于60度小心眼儿。你们见过最宽的是多宽？我告诉你们，我见过180度的人。我以后，我们现在正在做我们的软件，我把这些东西给你都给你拍下来，平的。
平的，而且看这人气量之大小，看哪儿？看他的容积，这么薄，这么薄，这么窄，没戏啊！还他妈踩宰相肚子能撑船呢？您倒气儿够自个儿用就够了。我见过的又宽又高又厚的，气量很大，这是天生的。我说那个180度的人，有位高权重做到部长的，也有身价千亿富翁的，那是人的命啊。所以你想，我要发财，我要挣钱，先摸摸这儿。人这一辈子能挣的钱是有数的啊，差不多就够了。那么胸阔宽的人，胸阔宽而且高，有辟谷的人必成大事。我给你举几个例子，谁啊？马未都。马未都来找我，然后说、哎、最近有怎么不舒服，我就看一下，往这一躺一摸，180度。马未都说过一句话，所以我们老劝人说、哎、想开点想开点。马未都说过一句话，他说你别看我这多少个亿的收藏是吧，他说我死了以后儿子一分钱不留，全捐掉，牛逼不？你们谁啊？谁行？哎，给我一件吧。这种话还真不是吹牛逼。马未都还说过一句话，他说你这一把火把的东西全烧了，没事儿，不让我待在北京，没事儿，我到任何一个二线三线城市，我摆个小摊儿，我50块钱看一件，是吧？你们周围有什么我来了吗？有一件我50块钱，5年以后我还这么大规模，这叫牛逼啊。这种牛逼哪来的？同志们，是有这个基础的，是吧？是有这种物质天命气量的基础的。所以我说贵生，贵生还有个重要的叫人贵有自知之明。我说马未都这么牛逼，然后你们就我立志要做马未都，死吧，你死得最快，是吧？咱们同学里面比较宽的几个人啊，苏哲，你们以后要多跟他套近乎啊。苏哲很宽，咱们里面还有几个就是那心眼小的，小到什么程度啊？这是60度吧，小到我一个指头得不能这么放，我得这么放。什么叫心细如发？那这种人是不是要自卑的要死啊？啊，是不是要自卑的要死？这其实就应了我后边这个字，后生抱朴。什么叫朴？什么叫朴？是吧？美其食，任其服，乐其俗，高下不相慕，其名故曰朴。未经雕琢的玉石，保持它原来的那个样子叫璞玉；未经修剪砍伐的树，保持原来的那个样子叫朴；未经扭曲变形的人的本来那个样子叫朴人。什么意思？道家讲的抱朴，就是人活得最幸福，就按老天给你设定那个样子，你顺着他那个样子去活，你就是最幸福的。所以心细如发的人，活出你心细如发的风采，是吧？马未都活出马未都的风采，这都叫朴，都很成功啊。所以最犯贱的就是马未都要追求心细如发，跑到整形医院，求求你给我加2根肋骨吧。
把我闹得细心点儿。我这不是讲笑话，我北大有一个病人，他其实他是北大一个中外合作项目的一个负责人，那这老师是个女的，岁数跟我差不多大，是博士啊，什么南京大学的硕士，哪儿的学士，然后追到哪儿的博士，差点还上咱们三期。我给他，我最早是帮他带那个北大不是有外国留学生嘛，有交换生，我去给外国交换生上课，我给讲课，那老师去听课，然后呢就发现这个听完课这些外国孩子全跑来找我看病，他就很反感这个事情，他怕出事儿，然后就是很别扭的那个样，这也是他也是一个老这个也是个未婚吧，这个未婚对他也有影响。但是等他的学生看完病以后回去跟他说，然后说这种效果，他就开始他原来中医还真有这个疗效，然后后来就找我看病。找我看病以后，他其实在国外生活，他那个过敏特别厉害，他打喷嚏打到什么程度，你们见过打喷嚏打最狠什么样啊？喷出一段大肠。哎呀，现在微博上有钓鱼贴啊，你们小心点，就汪汪的打着热爱中医的旗号，你看磕出一块大肠，说明肺与大肠相表里。然后一帮初学中医人，哇，太神奇了，中医太大。他打到什么呢？打到眼睛啊，充血，整个这个眼跟兔子一样。他说我再打，我的眼珠子都能打出来，啊，就这样。就我给他治，我说你这很简单，我说咱们中国人就不适合喝冷饮，你到国外闹呢，啊。到最后调理基本上就开始，基本上比较交心了。涉及到一些心理的问题，我后来就跟他说：“我说你细腻敏感是艺术家的范儿，啊，你夸人得会夸，是吧？因为什么？小心眼不是贬义词，小心眼什么词？就是说这种人的适合做那些什么，不跟乱七八糟人打交道，因为什么？小心眼人。”是吧？很在意，很细，是吧？你碰到一点粗啊、糙的事儿，他受不了。这种人适合独处，然后自个儿自得其乐，研究点艺术。他那种细腻敏感用在艺术上，那发挥出来那个水平啊，绝对不是那种糙人能做得了的。他结果说了一句：“他说这我不喜欢这种性格，啊。”他说：“我能不能做手术把这儿剃大点？”这是他原话。我说马未都加两个人肋骨，那是我那演绎的，这是他原话。诸位认为可行乎？啊？是吧？你不是说心眼小吗？我把这肋骨去掉点，然后锯开点，是吧？把这弄大点吧。啊？哎，这一个叫残了，再叫缺了，是吧？你能改变的是形，背后控制形的那些东西你改变了吗？对吧？我一直说，我说有的人胳膊都切了，他觉得这胳膊疼，你改变了吗？你把形改变了，脑子里面那些东西没改变。所以这个故事就告诉大家，了解自己，别想着改变，这是你的命，是吧？有个著名的人说过一句话：“你是苍蝇还是蝴蝶，是你改变不了的，是吧？你能改变什么呀？你能改变，你能决定呢？你要是个苍蝇的话，你能决定是你到厕所飞还是在厨房飞，是吧？在厕所飞呢，脏点儿；但在厨房飞，貌似干净点儿。但是在厨房飞，容易被拍死。”是吧？在厕所飞呢，挺安全，而且那种脏对你来说是干净，是吧？
了解自己啊。如果自个儿回去啊，回去没被我诊查过的人，基本上被我诊查过，我都告诉你们了。我说你心胸是宽窄，有没有辟谷，我都告诉你了，是吧？回去自摸一下。然后，哎，还没娶媳妇儿的人啊，争取在决定嫁、决定娶之前，最好摸人家一下。这个，尤其是女生啊，你这个图财还是图色，先摸一下，看这人心眼大不大，有没有前途，是吧？摸一下这儿，男同学来讲，摸一下人家小肚子，啊，如果人家小肚子太冰，那你就掂量掂量自己，啊，掂量掂量自己，你有没有本事给人弄热乎了？而且要想想人家弄热乎以后对你有没有变化，你别当了个预热气，然后把人弄得暖暖乎乎嫁给别人。我说这些都不是笑话，都是什么？肉身决定了你的性情和思想，肉身的改变会带来你整个思维和情绪的改变。还有人胸廓很宽，但是后面发生太多事，把自己堵得很严重。原来是个能想得开人，现在变成了什么？变成个想不开的人。这不是命，这是运，这可以改变的。你帮助他把这儿疏通了以后，他就觉得哎，恢复到原样了啊。所以天生，你要是发现自个儿老婆或者自个儿老公就很细，那你对他的方式要改变啊。你发现他很宽，对他方式也要去调整啊。我刚才说的这个呢，就是一般的人啊是这样，是吧？比如这儿乳房。一般的人啊，还有一种可能就是特别容易伤心的人，就是这个开叉太高了。就是说你看这哪儿膻中穴是吧，基本上离膻中穴特别近，这种人是凡事发生就容易往心里去的人啊。像这种情况都是带块玉，带块什么玉啊？别带翡翠啊，最好的玉就是和田玉，中国人认为的玉就是和田玉，啊，是不是羊脂？现在和田玉范围也很广，像青海玉、昆仑玉，还有俄料，就是从那个延伸到俄国那一带。不论大小，看着喜欢，就是自己看着喜欢，啊，差不多就行了啊！你别我看着喜欢，照着那个。现在这玉长得也很贵啊，玉为什么能起到这么一个作用呢？啊，我们会带，咱们马上开春了啊，咱们要出去玩了，以组为单位，我会出一个今年的出去旅游的计划，大概我们要去四个地方，每组限报一个啊。不可能我们带80人出去玩吧，啊，要去这儿三星堆，你知道他手里拿的是什么吗？从还有一种说法，拿的是象牙，对吧？因为它是个弯的。但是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玉，你到三星堆你看到他那个玉，苍壁里天，玉从祭地，然后东边用青轨，是吧？北方用玉皇，都是很讲究形制、质地，都很讲究。为什么？因为中国人，中国文化其实是个玉文化啊。从红山文化、梁楚文化，是吧？到延续这么几千年，基本上都是玉文化。就是说，在中国古代人发现玉是什么？以玉通神。
贾宝玉带啥东西啊？是吧？那玉衣没有，他就魔怔了，是吧？我跟大家说，玉是神吃的肉啊，你供奉猪啊、鸡啊、羊，那其实最后给人吃的。神吃啥？以玉为食。所以这个璧啊，我们说璧，玉璧是什么意思啊？这种形制的叫璧，是吧？这个地方就实实在在的，孔小的地方叫肉多，孔大的地方叫肉少，这就接近于玉镯子或者玉环了，是吧？如果边上再有点隆起叫圆。这玉是很讲究这个东西，所以这种肉多和肉少都讲的是玉，就是神吃的东西。那么很多人都知道说，哎，老太太带个玉镯子摔一跤，哇，玉镯子碎了，是吧？人没事儿，骨头没碎。其实就是一个替你挡了一些外来的不好的信息和能量，是吧？信息和能量。所以大家呢，管会儿玉。翡翠是什么东西啊？翡翠是清朝末年才兴起的一种这种东西，是吧？大家现在炒得很贵，在我们传统文化的这种里面，翡翠是不属于我们说的那个玉的，是吧？所以大家尽量去找那种昆仑玉或者叫和田玉，从西方来的玉，金石之玉啊，西方者金石之玉，所以它带有这种能量，是吧？带有这种能量。如果脸皮不够厚，自我保护能力不够强的话，会出现几个问题。一个是自责，是吧？自责自卑。那翻过来讲呢，心理强大的人都是什么呀？成绩都是我的，是吧？错误都是你们这帮家伙啊，都是你们干的。你观察一下周围有这样的人，而且他已经成了一种习惯，是吧？不过脑子都会这么想，是吧？在我们家典型的就是熏波。这个我这儿这个逐渐出门以后，哥你看，我把你搬到龙头了吧？你要不到龙头，哪有这个？我说是，是是，嗯，哥你看，你娶媳妇了吧？你看，我要不是我开日本人的门诊，你怎么能见到他呢？哦，是是是，啊，一出问题，那就是别人的问题，为什么呀？因为熏波从小在家里生长的是完全一个健康的环境，啊，没有受过心灵的摧残，啊，像我这，我不是跟你讲了，姥姥家长大，跟熏波回去玩，到晚上熏波，你咋还不回你们家呢？是吧？我这是被摧残的，人家没有，啊，人家没有，而且我们家孩子基本上没挨过打，就是熏波，我的小妹妹都挨过打。所以我们现在很多父母统治自己孩子的方法是什么？已经出神入化了，已经不是肉体上的打了，而是让想方设法让这孩子产生什么？产生自责和自卑。我骂你不算，让你自个儿在那骂你自个儿，老娘才高兴。所以这种孩子长大了以后什么下场？所以当你产生了这种老是对不起谁，对不起这个，对不起你，对不起我爹，对不起我妈，是吧？这时候你就想想，你这个神就开始要准备什么呀？要谢罪了，是吧？要负疚感啊，负疚感。
所以在美国有一个法律规定，人不能自罪。什么叫不能自罪啊？就是你被警察逮住以后，被检察官起诉，被法院判，但是里面有一条，你不能说我怎么怎么的犯罪了啊，我应该受到什么样的，你可以认罪，你不能给自己身上加罪名啊。你们去研究一下这条法律啊。这个呢，法院可以翻译成英文，这是什么 guilty 啊，法院最后连美国的法官都不能判你有罪，谁判你有罪啊？陪审团投票决定你是不是 guilty， 是吧？但是呢，我们几千年来的这种教育，就是把中国人闹什么，自个儿觉得自个儿 guilty， 啊，我有罪。你看文革时候那些知识分子被整的，最后他们为什么选择自杀那条路？就是这种通过这种残暴的肉体虐待触及灵魂，是吧？让你自己产生这种负罪感，最后自我了断。产生这个以后，你看人中国人照这个字啊，老说疾呀、病啊，是吧？我告诉你，最严重的病就是这个病。所以很多人做一件事儿，抑制不住的要做，做完了以后又有沉重的负罪感，是吧？负罪感之后无法解脱，就开始拿小刀子剌自己，是吧？剌完了以后，看那血出来以后，那个负罪感就减轻。这其实一种是治疗方法啊，他剌的一般都是心包经和心经，是吧？让那个淤血出来，你别剌，我给你扎嘛，是吧？所以当你发现有一个人特别有严重的歉疚和负罪感的时候，你一定要让他去看医生，而且要去看中医了啊。这就是邪气进入很深了。那么如果这个地方还不控制，那这个人就开始产生自杀、自残，包括我们现在说什么自暴自弃、自轻自贱，是吧？你看王朔很多小说失恋以后，那女的就跑酒吧里就要唱啊、喝啊、陪人啊，什么干嘛呢？都是通过自残、自轻自贱，我做给你看，是吧？什么张信哲唱什么什么深夜里买醉，是吧？怎么唱的？哦，再也不愿意看到你在深夜里买醉，那就是什么？我他妈就自己糟践自己，看谁心疼。他不是神经病，他是摸准了那个人心软，是吧？你看，印度人摸准了英国人是绅士，所以就搞一个非暴力不合作运动，反正我就往街上一坐，警察来打吧，打死，打不死我明天还来。最后闹得他妈的英国人下不去手，说行了，你家独立吧，是吧？他知道他是绅士，你给流氓闹这个，饿死活该，是吧？南越时候有个和尚，一个和尚自焚，整个人南越就在精神上、道义上垮掉了。就是北越和南越啊，你们好像都在听天书哦。研究一下历史啊，当年北越是共产党统治，南越是这个民主政权统治。还有一个和尚就是抗议美国占领南越，就在南越广场自焚。自焚以后，舆论大哗，就是认为这个南越不好。所以这个深夜里买醉，这小子是猜准了这哥们儿心软，所以他那儿一自残，那哥们儿哦，快 come on baby 是吧？别那什么了。那碰一个根本就不尿他的主人，死去吧你，是吧？自残。而且我告诉大家，有很多自残是以美容的方式进行的，是因为什么？自卑，觉得自己不好看，然后呢就开始这儿垫一块，这儿削一块，啊，嗯，哎呀，而且这个东西是不解决他心理问题啊。今儿把自己整成林志玲，明儿要改成什么？改成那个？改成伊能静是吧？就是整来整去，就跟那画扇面似的，是吧？先画一个侍女，最后改成张飞，最后改成石头，最后就涂成黑的了，是吧？所以心理疾病的很多人就是通过这种整容的方式去自残，但是他表面上那种好看掩盖不了他内心的那种深深的痛苦啊。
这些人到最后都会走向抑郁，包括一些抽脂的人啊，他们把这个事儿好像看成是一个孤立的事情，按中医的理解这完全是一回事啊，一回事。极端的方式就是自杀，而且我告诉你，抑郁症的人自杀绝对不到这个阶段，他绝对不是考虑我死还是不死的问题，他只是考虑我怎么死，那个坎儿已经过了啊，死不死这个事儿已经不在他考虑之内了，他只在考虑我采取怎么方式去死，而且被阻止一次马上就要来第二次啊，所以在我手里去年又破了个记录，又有一个，到目前为止死俩人，其实也不怨我，哎，我这不内疚，但那事儿发生了以后我确实难过好长时间。第一个呢是一个甘肃兰州的，不是兰州，武威的一个女孩，是咱们那个谁呀、啊、林大夫林阳介绍给我的，是他们家的一个什么朋友，那孩子因为抑郁就休学，高中就休学了，就上不了学，让我治的好了，而且又参加高考考上了兰州的一个大学，不是一本二本，好事吧。然后上大学以后，那孩子他们班的班长追他，就动心了，动心了以后又出现这个睡不着觉这个症状，后来就他爸就带着到我这儿来看病。哎，我印象特别深，那个甘肃人说话，我说你最近怎么样？好着呢，好着呢，就是甘肃人说的话。后来我得看完药以后呢，结果他爸在路上，就坐火车的路上给我发一短信，说孩子好像状态不对。大家都知道，在幽闭的空间里特别容易出精神问题，所以好多人会出现这种幻听幻视，然后就跳火车，是吧？其实那是那种空气的太污浊。我赶紧给他回信，我说你就就近下车找个旅馆先住一夜，明天你再走。哎，听了就回去了。回去以后，哎，说挺好，说开学了，孩子要上学。哎，我还心里膈应了一下，我说哪儿这么快，是吧？后来我说那就上吧，结果上学第二天就跳楼。跳楼了后，他爸给我发了个短信，人家没有任何苛责我的意思，就是说反而宽慰我说。孩子遗体挺好，没有什么太破相，是吧？没有太痛苦。哎呦，我那有大概一两个星期就没转过这个劲儿，因为那毕竟是在我的医治的时候死的第一个人啊。因为我对这个抑郁症研究了多少年，我对他这种自杀我很有了解，况且咱也产生过这种念头。那会儿我说过，我一爬上高楼，我第一个念头就是往下跳。没有任何理由，不是意识，那是什么呀？那就是邪神进来了啊，他不是你的意识，我不想跳，但是为什么有那种冲动呢？所以将来给你们测试，我就带你们上高楼，过来往下看。你们可以自己试一试啊，凡是有这种冲动的马上写下来，是吧？告诉我赶紧去跳。这种潜伏在内心的东西，它在这种状态下它会出现，它会在某个其他特定场合它也会出现，出现以后万一你那个后天那个意识或者你那个神不足的话控制不了，它就过去了啊。第二个去年死的这个人是玉渊堂的一个负责玉渊堂一个员工的表姐，是属于那种日本遗孤嘛，跑到日本又回来，混不下去又回来，我看就要加三看病，是吧？为什么让大家排队看病？赶紧过滤一下，是吧？等不及的人赶紧去找别人，是吧？留下来的都是有缘分的人，是吧？结果看第二次的时候，那人一进门我就觉得不对劲，看那人的眼神我就特别难受，然后一问，好几天就没睡着觉。我赶紧把玉渊堂那个员工叫来，我说你放下工作，陪你姐去到那个北京六院精神卫生研究所去，赶紧开上西药吃啊！我说中药压不住，他说那你给他扎针，我说扎针也压不住，为什么压不住？神不在。结果那女孩那天正好是天特别阴，下雨，那女孩打个车把她这个表姐送回家，下午一点打来电话跳楼了。我说你为什么不陪着？她说我工作放不下。我说那你现在能放下？自杀掉，两个
所以如果发现自己周围身上身边有抑郁症的人，你只做一件事，就是让他身边总是要有人，是吧？不让他产生这个恶果，剩下的事儿都可以慢慢来，这都是可逆的，可逆的。从负疚感、自残，然后自责、自卑，到了变成自信、自爱，是吧？还有一种叫自怨自艾。哎呀，啊！所以你看这种情况啊。而且我告诉你们一句话，周围有这样的人，赶紧离远点儿。啊，你要是敞开你自己的温暖的胸膛去温暖这些人，我告诉你啊，你的下场会很惨。啊，真的，不信就试试。已经嫁了，已经娶了，把他领到徐老师这儿。而且徐老师这儿也不是拿徐老师拿自己的手去温暖的，徐老师是拿针去扎的，你知道吗？扎着他最后，哎呦，我不这儿待着了，我走了，我找下家去了，我。嗯。所以这就是我们说的后生的意义啊！但是我们自己要做的什么呢？永远不黑，什么意思？如果你把自己的心闹得很硬很黑的话，你这辈子没有任何享受可言。啊，你说那我自己把自己闹得心肠很硬，我告诉你，一个坚硬冰冷的心肠体会不到人间的任何幸福。所以我给咱们我自己和大家的确定目标是什么？外面有一层很好的保护层，保护内心有一颗非常柔软的心，而且这颗心是很热乎很童心，是吧？我昨天发个照片，那帮人说哇，徐老师比两年前年轻了，高兴死我了。其实是什么？其实是温泉泡的。那屋子前面是两张床，后面一个大池子，露天的温泉。我这人占便宜心里很重，是吧？每次泡一次就认为自己多占自便宜，一天泡五六次。泡完以后明显就觉得这脸上那层黑气就往下退啊。那所以那天跟那小女孩照片是上午从那个温泉开车回来，一路上看那么多追尾的车，给我吓的。我说这以后别轻易出去了，是吧？所以当你做成这样，外面有个强大的保护，内心那么柔弱，我觉得这就是什么？这就是人的一种心理上的年轻啊。而且这种人有自信很强大的话，他永远不会借助什么外壳或者扭曲或者装什么去扮演另外一个自己，他永远是展现出是一个很真实的人，是吧？真实自然的一个人，让大家觉得这个人，哎，跟这人觉得接近挺舒服，是吧？所以我这两天我学会开车有一年半了，我一打开那个汽车那电台，听到全是他妈的卖他妈野药那广告，我就知道我跟梁峰做那个节目有多好，是吧？同样是广播节目，传达出来的信息完全不一样。而且那个节目黄健一直在跟拍，他居然发现我们俩人没有备课，是吧？没有材料，就在那俩人在那说，那是什么呀？那本身就是一种自然的流露，是吧？这种流露出自然的东西，人家大家都混这么多年了，谁在装，谁是真的，还看不出来吗？是吧？所以希望大家就做一个什么呢？我自己感觉就是，我冬天观察美女啊，谁穿的厚厚的、臃臃肿肿的、囊囊的，哎呀，非常可爱。谁还想露出自己那个并不纤细的腿啊，穿的轻薄露透的，我就送她一个字儿：贱。所以你们相亲找媳妇儿，这是冬天去相亲，夏天暴露在沙滩上，然后秋天再决定结婚，就齐了，是吧？冬天观察他穿的厚，就说明什么？这人自爱，
爱惜自个儿，我对自己的暖和程度的重视远大于你看我的眼光，是吧？我才不在乎你们这帮猪怎么看我，是吧？老娘我自个儿要穿得暖和，哎，是不是？我经常说，我说你这穿衣服是为了让别人觉得好看呢，还是为了让自己舒服呢？人家说，当别人觉得我好看的时候，我就舒服了。你说这叫典型的贱人，是吧？典型贱人。再休息五分钟吧，我们再讲半个小时，好吧？这抱朴还没讲呢。好，下课。